阿努阿兰德的士兵就这点水平吗？不愧是红龙，不过你休想从我这里得到任何消息，死了这条心吧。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，识相的就赶快住手，佩达。 可恶！你明知道火焰烧到了生命之树的根部，还这么做，真是不理智！就你们这点实力，也敢跟我抗衡？好可怕的力量！那人真不愧是征服王佩达。